嗨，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天傅老师来跟各位分享这个咳嗽各位知道咳嗽吧？这就是咳嗽。我刚刚是故意咳的啦让大家知道什么是咳嗽。我想你应该知道啦来，咳嗽是病吗？各位，咳嗽让我们不舒服，可是咳嗽它是个疾病吗？要去治疗咳嗽吗？各位，什么叫治疗咳嗽？我就算咳嗽不咳啦。好，我们来讨论一下。各位，你知道什么叫咳嗽？好，我想我们在这个很多的这个节目里面我们都跟各位来分享说，身体是一具呢非常精密而且全自动化的一个生化设备。现在的人类呢科技还做不出来还没办法自己制造出这样的一个这个生化设备出来，因为它太精密，太有智慧了这个是上帝的创作好，那为什么我们身体要咳嗽？它在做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各位来，我们先自己感觉一下，你咳嗽的时候，你身体有哪些震动你动了哪些肌肉来感觉一下，来咳嗽。感觉一下咳你自己自主性的来咳有没有感觉？你感觉到你的腹部、你的横膈膜、你的胸部、你的这个喉咙，它们在产生剧烈的震动，有没有？我们的这个横膈膜由下往上产生剧烈的震动，然后呢有一股空气气压由你的肺部发动一个很大的气压，然后呢经过你的这个喉咙气管然后嘴巴这样子排放出去。所以咳嗽的时候有没有一口气？有没有一口气被这个排出来那我们刚刚是这个自主性的有意识的自己控制的来咳嗽。可是各位有没有一个状况是你无法控制，他身体非咳不可那我们叫做这个是咳嗽你无法控制他一定要这样咳所以身体是一个有智慧的全自动化的生化设备。它为什么要这样做？它跟你有仇吗？它故意找你麻烦吗？它就是看你不爽，就是要你不舒服吗？是这样说吗？当然不是这样子身体它正在做一件他认为很重要的事情，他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呢，你可能就会有生命的危险。各位理解吗？各位，我们人如果不呼吸的话，这个几分钟就死掉了。所以这个气管这么重要，太重要了所以各位为什么会咳嗽？这个医学上的研究都已经很清楚了当我们的这个气管里面有很这个精密的这些纤毛组织，当你的这个气管跟肺部有这些脏东西，有一些不该有的东西在里面的时候，它就会刺激到这个纤毛组织，所以呢它就会产生这个刺激，就会产生引发这个剧烈的震动，要把这些脏东西呢要把它排到体外去。各位，如果是你的肺部里面，你的气管里面有不该有的东西，它刺激到这个纤毛组织，你的神经系统，你的脑，这个全身呢发动了一个剧烈的这个震动，要咳嗽把它排出去。各位，你觉得它排出去好，还是继续留在体内好呢？我想应该很清楚了，那当然是排出去好咯。可是我们现在的人呢咳嗽不舒服都是干嘛？都吃咳嗽药。咳嗽药干嘛？让它不咳。让它不咳，那不咳意思什么意思？是那些脏东西留在哪里？继续留在体内。这样对吗？这样对吗？时间的关系，我想我们今天这个题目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个阶段了。如果你对这个题目呢感到兴趣，希望知道答案呢，我欢迎各位在我们下面那个订阅这边跟我们订阅我们的频道那也欢迎呢跟我们产生一些互动。你有什么疑问我们可以做讨论，在底下留言的地方留下你的讯息那在我的 FB 上面呢，也欢迎加我的好友这个谢谢大家。